用这个可以吗？OK，还是用这个好了。这个，喂，有声音吗？OK，大家好，欢迎来到这场奇怪的 talk 啊，我是石油高。那今天要讲的主题是 Live Script，然后它的次题是 Tax Free JavaScript，就是说免税的 JavaScript。那可能这大家会觉得到底什么意思呢？蛮奇怪的。OK，我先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可能会知道我是一个写 Perl 的人。然后其实我还是一个 Emacs user，然后同时也是飞行员。好，那飞伞是一个就是有点危险的活动啊，然后而且中间都出不来。好，大家请看旁边好了。那就是常会有一些，有时候会有一些意外，当然不是很常，但是大家对这个活动可能不是很了解。那总之不是重点，重点是最近就出了点意外，所以那个我的脊椎就变成这样子。然后，但是身为一个开发者，当然还是要做点事情嘛，因为就是像刚刚那个 Ford 大讲说，就是做点事情，所以我有了一个新的脊椎，就有一个新的人生，就是觉得好像重生了，就觉得要做点新的 project，然后甚至是不是应该写点新的语言，因为 Perl 已经用很久了嘛，那是干脆 editor 换一下，那个 Vim 好像还不错用，对不对？OK，好，那我们进入今天的主题，那我们要首先要先稍微讲一下 JavaScript，这边应该蛮多人都有写过 JavaScript 吧？有吗？没有写 JavaScript 的人举手。哦，很少。那你来这里干嘛？那是谁啊 ？OK，JavaScript 有一本蛮经典的书叫做《The Good Parts》嘛，对不对？大家知道这一本书吗？好，那当我们说有一个东西是有好东西的时候，是什么意思？就是你是个好人嘛，对不对？他其实蛮讨厌的 JavaScript，蛮多地方蛮讨厌的。好，那他最早在被develop 出来的时候，它其实它的名字就叫 LiveScript，所以我们今天讲的这个主题是另外一个语言，新的语言，它故意把它叫做 LiveScript，把它叫做它一开始的那个名字，哦，有某种恶趣味，不管。好，那总之呢，这个它一开始叫 LiveScript，但是，怎么了？真的吗？可我什么事都没做。再切换，有吗？重新接一次，奇怪，换一个，不好意思。OK，这样比较好一点。好，刚刚讲到 JavaScript，它其实一开始是叫 LiveScript 嘛，然后后来，刚好 Netscape 在就是它 browser 要加上 Java support 的时候，就把这个 LiveScript 改名叫做 JavaScript。那当然，这两个东西是完全没有任何相关性的嘛。哦，那我还记得，好像大一还大二的时候，就是那个时间，就是刚好就是有很多人会问说，到底 Java 跟 JavaScript 有什么不一样？那我记得我们好像一个程序语言的课，还是哪一堂课，就是那时候课程已经有留言板了，所以就有人去留言问了：“老师、教授，那个 Java 跟 JavaScript 有什么不一样？”我记得这个教授非常酷，他就说：“香肠跟腊肠狗有什么不一样？”好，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们回到 JavaScript。JavaScript 它虽然是有些为人诟病的地方，但是它现在有一个很强势的地方，就是它到处都在。好，有 server side，有 client side，然后各个 browser 它的 implementation 都越来越快了。好，所以它真的是可以变成一个好人，我们可以去做一些事情。好，那 OK，那回到我们这个主题，我们主题是讲说 tax free JavaScript 是什么意思？那什么是 tax？tax 就是税嘛，就是大家会缴税。好，那可是我们其实不是很喜欢缴税，对不对？有人很喜欢缴税吗？因为我们通常我们的税会拿去做什么事情？去把人家房子拆掉，或是把人家的那个田把它弄掉，好，或者是说在台中盖那个企鹅馆。OK，大家会知道这些事情吗？好，那我稍微查一下，原来他们要花这么多钱去养60只企鹅，这是多少钱？这是3亿新台币嘛？3亿新台币，如果说 Costco 今天来的所有的人1000个人，每个人都跟你们30万去写一个很好的 open source project，你好不好啊？对不对？这些企鹅是比较有意义一点。OK，那税，所以就是
就会有这种事情，我们不喜欢缴税。那对于写程式来讲，其实也是有点相关的。我们写程式都一直在缴税，不是真的税哦，而是这个语言的税。好，什么叫语言的税呢？我写 Pro 写很久了嘛，那 Pro 大家看过，常会看到这一行 myself equals shit shift， 每次打你就觉得 myself equals shit， 你就每次都要打这一行，很烦，对不对？好，所以后来呢，就是有新的 module， 就叫做 method invoker， 用了之后呢，都不用打这个，甚至连 self 你都直接打前号键，这样就表示是你要 invoke 一个 method。OK， 那这就是所谓的 language tag， 就是说你要达到这个目的，你就必须要打这么多字。OK， 那当然有人打字很快，可是不打不是更好吗？好，那当然这个每个人意见可能会不一样。那但是我们来看今天的主题 ，JavaScript language tag 非常非常的重。我们要做到这件事情，就是说只是一个 function 要传回它的 square 的时候，好，那我们必须写成这样子，因为它没有办法自己 return 最后一个 statement 嘛，你的 function declaration 都要写 function， 好，那如果你用 live script 的话，它就长这样子 ，x 它就是一个 function， 它拿某一个参数。预设就要 it， 所以就 it 乘以 it，OK，、okay? 这样是不是有点还蛮干净的，看起来蛮快乐的？那你要 call 这个 function 的时候，其实括号可以不用，你就 extend， 就是 call 它，没有别的意思啦。好 ，OK， 那再举个例子，如果你会用比较进阶一点 JavaScript， 你可能会用 map 这种 function。好，那它可能譬如说，我们对一个 array 传回它所有的值的两倍，那你是不是 map， 然后给它一个 closure， 说就是每一个东西的两倍？OK， 那对 LiveScript 来讲，它有一个很有趣的功能，就是说你可以，像乘号这个 operator， 它是一个可以被 query 的 function。你就说 ，OK， 什么东西乘以二不管，反正它就是一个 function， 乘以二就变成一个 function。OK， 所以你 map 乘以二就是每个东西乘以二，这样是不是很简洁？哦 ，OK， 那有人会讲说你追求那个程式的简洁，会不会变得很难懂？好像这个很久以前流行的一件事情叫做 ProGolf。就说，你用 Perl 去尽量用简短的语法写出同样的效果的程式，那这是一个很无聊的比赛，就是大家用 Perl 里面各种奇怪的功能。好，那但是其实我们在讲的这个 language text， 它并不是说尽量写越短越好，而是说你怎么样又短，然后又能够懂，然后语义又不会有模糊的情况。OK， 那越少的程式。我个人认为越少的 code 是越好，最好的 code 是没有 code 都用别人的嘛，对不对？然后你就是稍微改一下用就好了。好，那程式短有什么好处？当然 bug 可以出现的地方就少，那或者说你要 debug 的时候你要看的地方就少。如果你一个 function 是两个萤幕和半个萤幕，哪一个比较容易 debug， 对不对？好，那你就有更多的时间，然后你可以去做更多的事情，或是关心更多社会上的议题，然后就是总之我们少缴这个 language text， 那我们就可以多一点时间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嘛，对不对 ？OK， 好，那我们进入今天的正题 ，Live Script。那 Live Script 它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新的语言，今年2月才出现的。好，那我看到之后就相当惊艳，就觉得这个可能是我接下来就会主要用的语言。好，那它有什么好处呢？那当然它是 compile 到 JavaScript 嘛，所以你所有 JavaScript 的 environment 它都可以用。那大家刚刚已经看到一些范例，就是说它的语法非常的简洁，好简洁，可是又不会有一些语义不明的地方。那还有一个很厉害的东西叫 back call， 大家也可以看到范例，它会让我们现在很多会写一些有 callback 的程式嘛，因为很多是 async 的，好，那它会让这个事情变得比较好写。那它对 array 或是 object 的 comprehension 也有很棒的支援，好，然后甚至 assignment 跟 destructure， 等一下就看到范例。那这边是它的网址，大家可以现在。连上去，它右边有一个框框，你可以立刻测试说，我打一下 LiveScript， 它 compile 成什么样的 JavaScript？ 通常是你还是蛮看得懂的 JavaScript。OK， 好，可以去那边看看，一边等下看着荧幕上的范例可以试试看。OK， 那这个图是人家做的，就是说，这边有人有在写 CoffeeScript 吗？还不是很多，但它其实也是一个JavaScript 的方言，就是说它也是 compile 到 JavaScript。好，那有人说它是 JavaScript 加上 Ruby 的一些语法的变异这样子，然后后来又有人从 CoffeeScript fork 出来，叫 Coco， 它是加上了一些 Perl 的语义。那今年这个 GKZ 就是 LiveScript 作者，他从 Coco 把它 fork 出来，然后加上了一些 Haskell 的语义，所以你会觉得会有一点 functional 的感觉，就是说有点像写 functional programming 的感觉。好，那但是通常
通常大家一听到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就觉得，哎呦，这个好恐怖啊，就是好像离我很远，而且又好像不实用，好像就是怪怪的，就是未知的恐惧。其实，Lightstory 倒是一个很好的，怎么讲，进入点，就是说你可以有一点 functional 的感觉，然后它其实又很实用，因为它 compile JavaScript， 所以你本来用 JavaScript 写东西，你可以立刻用 Lightstory 写去代换，去试试看有没有比较，你感觉怎么样 ？OK， 好，那我们直接拿来看一些范例。好，如果你有在写一些，比如说用 jQuery 或是用一些类似的前端的话，你常常会看到这个类似这样一段 code。你对一个 element 去 install 它的一个 click handler， 就是说它 click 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呢你就做某件事情，然后又对其他 element 的每一个人做另外一件事情。好，所以你就常常看到这个 var that 等于 this， 有吗？大家有看过这个东西吗 ？var that 等于 this， 没有啊？应该不。蛮常看到的吧，就是 ，OK， 那这个就对我来讲就觉得有点像 myself equal shit， 就是觉得这样很讨厌。好，那我们再看看怎么把这个改成最简单的 LiveScript， 就是说你改最少，马上就可以变成一个可以用的东西。好，因为当然它是这个东西是 JavaScript 嘛，那所以你直接把它丢到 LiveScript compiler， 它是不会动的。好，那但是你只要做一 点修改，最主要的修改其实是把这个 function 把它改短，变成箭头。OK， 然后那个大括号，就是 function 里面那个大括号可以不用，它变成用 indent 的。OK， 所以有点像 Ruby 或 Python。OK， 那下面这边也是一样，好，那个 each 后面就不要用 function 了。OK， 所以这样就是一个可以动的 LiveScript。OK， 所以对从 JavaScript 过来的人并没有太大的负担，就是它其实是一些 indentation， 然后function 的这个 keyword 把它换掉。OK， 那接下来我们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把那个 myself equal shit 拿掉。OK， 这个可能有点看得不清楚，就是说下面那个 each 的箭头本来是一个箭头，变成一个 tilde 箭头。OK， 变成一个波浪箭头。那波浪箭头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这边是一个 callback， 但是你的 list 请帮我用原来外面的 list。OK， 那这个在 CoffeeScript 里面也有，它就是一个 fat error 等于大于。OK， 所以你有了这个 operator， 它其实是制造一种新的 closure， 你就不需要那个 var that 等于 this 了。OK， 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看，我们减少用 var that 等于 this 有什么好处？好，因为 this 有一个缩写就是 at。OK， 那这个在 CoffeeScript 也有，所以你用 this 的话就等于，用 at 就等于 this 点这样的东西。OK。好，再接下来我们还可以做什么其他的事情简化呢？大家可以看这上面其实有很多的左括号右括号，它是表示说 call 一个 function 嘛。好，那是因为 JavaScript 里面 function 和 attribute 是两件事情，你要 call 一个 function 一定要有括号，但是我们常常会 call 很多 function 是没有 argument 的，所以这样有点浪费，对不对？我们可以把它换成惊叹号， call 它，对不对？好，那又常常我们会有很多 chain function， 就是说这个 function call 完的传回值再拿去 call 另外一个 function， 对不对？所以你就会看到惊叹号点什么什么，这也可以拿掉。call 完它再 call 它，对，这个没有不明确嘛。那甚至说我们刚才在那个右括号后面的那个点也可以拿掉，因为你右括号传回的东西，你如果后面紧接着一个东西，那一定是要 call 什么 function， 或是它就是 call 它的一个 method， 不会是其他的意思，对不对？OK， 然后呢，还有什么事情我们不喜欢的呢？就是常常有很简短的一个 string， 你可以改成用 backslash， 那你就不用打两个 quote。OK， 有没有觉得有点恶心？有，我一开始看到的时候也是这么觉得，但是其实这些都是 optional 的。如果你觉得有点比较好阅读，那你还是可以放点。但是其实后来你就会发现，哎，没有点其实也蛮好阅读的，那个点没有造成。没有变得比较清楚啊，因为它在那边没有别的意思了，对不对 ？OK， 好，那再来就是一个我最喜欢的功能，就是说大家如果写这个 asynchronous 的东西，就是说譬如说 database query 好，你做一件事情，然后再 insert 一个东西，再干嘛干嘛，你就会变成有像这样子。这边的范例很简单，它只有两个 callback 而已。那如果你会做四五件事情的话，你这个就会越长越长，然后你很快那个就会超过萤幕的外面，对不对 ？OK， 那在Lightstory 里面有一个很棒的功能叫 backcall， 就是说我们刚才那个箭头是一个往右的箭头，是说这是一个 function， 最后是一个 function。但是如果把这个箭头反过来，表示说
什么东西呢？我这一行下面这个 click 的这一行，它的最后一个参数是一个 function， 那它的 function 的 body 是什么？就是接下来的每一行。OK， 这样可以理解吗 ？OK， 那我们看到刚才我们把那个 each 的那个改成 tilde 的大于，变成一个 bound 的 call， 就是说它的 that 还是它的 list 还是原来外面的 list， 那这个也可以把它反过来写，变成这样子，所以你的程式就变得很简短，好，变成四行这样子。然后它的意思也很清楚，就是说，对于 element 去 click 的时候做什么事情呢？做接下来所有的事情。那什么事情是所有事情 ？Do this, do that。然后再对于 element 的每一个人做接下来的事情，什么事情去 call this 点 method。OK， 好，那我们比较一下原来的和后来的，简短蛮多的，可是语义没有比较难懂。就是你若稍微了解它的意思之后，尤其是那个 back call 之后，你就会发现，哎，减少了很多不必要的一些税，就是说你本来就不用缴这些税啊。好，你每次都要打 function 啊，每次都要去 indent 那个 callback 啊，好，那是蛮讨厌的。OK， 那我们来看看说，用 LiveScript 把它 compile 回来的时候，它长怎么样？哦，如果你执行 LiveScript-bear-c 的话，它就会变成这样子。好，我们刚刚给它这个 input， 就是我们最后 refactor 完的版本，那就变成下面这样。哎，事实上跟原来的非常非常的接近，哦，只差在说这边多了 return， 因为 LiveScript by default 每一个东西的最后一个 statement 就是会 return 回去的。OK， 那这个当然是 optional， 你如果有兴趣，你可以看看说要怎么把它拿掉。OK， 接下来讲到comprehension， 就是说我们常常会对一个 array 或是一个 object， 就是 iterate 它做很多事情。好，那有一个很简短的写法，就是你可以把 for， 然后对于每一个东西，把它变成前面那样子，比如 x 和 y， 把它 concat 在一起。然后呢，这个 for 其实会传回一个 array， 就是说它是一个 implicit 的 map。就是说，对于每一个 element 做什么事情，传回什么事情，你可以把它 result 存起来。OK， 所以这样等于是说 iterate 这两个 array， 然后对于每一个这个 concat 起来的东西，把它 push 进一个 result 进来，最后再拿这个 result， 所以是一样的意思。好，如果你去刚才那个 LiveScript 的网站，你可以点那个范例，你可以看它 compile 出来的 job 是长什么样子。那下面这个也是，就是说你对于一个 object， 你也可以去 iterate 它所有的 key value， 然后呢，如果你传回的东西是一个很短的一个 array 的话，然后把它刮起来的时候，这个 return 回来的东西就会是一个 object。好，那这个也非常好用，而且，我记得，比如说你用 underscore 或是用什么东西都，就是要达到这件事情都也还不是一行而已。OK， 好，接下来一个很有趣的 feature 叫做 destructuring。好，那这个其实蛮多新的语言都还是没有的。好，就是说如果你有一个左边和右边，怎么把右边放到左边？那你可以用，其实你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哈，譬如说，第一个范例很明显嘛，就是一和二就各放到第一 first 和 second。第二个范例就是第一个值放到 head， 后面所有的值放到 tail， 所以 tail 就会是二到五。OK， 那这个看起来好像没什么用，但是在hash 的时候就很好用，就是 object 的时候就很好用了。OK， 我们看到这边的范例是说，如果我右边这边有一个 weight named age 的一个 object。好，那我要把它取出来。传统上我们会写说，这个 name 等于这个 object 的 name， 然后 age 等于这个 object 的 age。那事实上，我们一行 destructure 就可以把它拿出来了。好，就是说 name 冒号 name，age 冒号 age， 这个东西是我们的一个 capture 的东西。然后我们把这个 object 丢到这个 capture， 它就会对应到说哪一些变数应该是从这个 object 哪里拿出来。好像那很长的一个 case 是说，我们要拿的这个 key 跟 value 刚好是一样的名字，比如说 name 冒号 name， 好，那所以我们可以简写成大括号 name age 取出来，这个时候 name 跟 age 这个 variable 就会是这个 object 里面的东西。好，那当然这个 object 可以是一个 function 传回来的东西，所以你就会发现说，哎，这个在你处理一个 complex structure 的时候很好用。好，那最下面是说它是 nested 的也可以用，就是说如果你是一个很复杂的 structure， 然后你也可以用这样把它一次取出来。OK， 好，那这个概念可能有点模糊，所以我就稍微再多解释一下。就是说，像我们平常做上面这样 assignment， 就是说 A 等于，然后你 construct 一个 object 出来，然后有 key value 嘛，对不对？那其实 destructure 就是把左右反过来，就是说你已经做好的一个 object， 你怎么把东西拆开来，丢到
丢到各个不同的 variable， 把它展开来。OK， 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上面 case 三，上面 case 其实就是左右反过来，然后你要取的值，哦，就是放在这个 key 的后面，就是这个 value 的 placeholder。OK， 那这到底有什么好处呢？给大家看一个范例。昨天 Lightning Talk 有稍微讲了一个最近的小 project， 就是 OpenCWB， 就是把气象局的那个资料变成 structured data， 然后变成一个 public API 拿出来。好，那气象局的资料其实它是长这样子，它是一个 XML。好，那当然 parse XML 不是什么很难的事情，但是如果它是一行的话就很酷了，对不对？ OK， 所以总之我们先把这个 XML 先要 parse 的时候先把它转成 object。OK， 那我们可以用到 XML.js 这个 NPM 的 module， 然后呢，大家可以看到下面就是说 parser parse string data。OK， data 就是上面这个 string。OK， 那这个 parse string 它会传回。他会拿后面这个 callback， 这个 callback 会拿一个 error 和 result。OK， 那我们拿到的时候呢，就把它 dump 出来。OK， 这样了解吧。好，那事实上我们刚刚看过那个 backcode 的范例嘛，所以这个时候这一行可以写成两行，会比较明确一点。就是说什么事情呢？error 和 status 是从 parser parse string 来的。OK， 它是它最后一个 callback， 所以是从那边来的。那它来的时候要做什么呢？把这个 result console log 出来。OK， 所以事实上这样是两行，但是是比一行还要清楚的。好，那我们 pass 出来的 data structure 长这样，它是一个 object， 然后里面有 issue type area， area 是一个 array， 有很多个每一个不同区域的气象预报。好，那这个因为它那个 XML 的关系，它的那个 area 那个 element 的 attribute 会放在 at 这个 element 里面，好，然后其他的东西会放在 value 下面。好，那我们要怎么 parse 这个东西呢？其实非常简单，就是刚才我们取那个 result 回来的时候啊，我们那个 result 不要直接写，我们 result 把它写成这样子，大括号，表示说我们这个 result 回来是一个 hash， 是一个 object。OK， 那我要拿什么东西呢？拿 analysis data 里面 ，OK， 我要拿 analysis data， 就是大家可以看，这个座位面没有写到，就整个 structure 是包在一个 analysis data 里面的。好，那后面这个大括号就是说，这里面的 issue time， 把它帮我放到 issue 这个 variable 里面，然后把 area 放到 area 这个 variable 里面。OK， 所以 area 会是一个 array， 然后我去下面 iterate 它的时候呢，我是 for 某个东西 in area， 就是说对 area 每一个东西帮我存到这个东西里面。那这些东西是什么呢？我不管，就是。反正这是一个 hash， 然后你把 value 给我，然后把这个 at 里面的东西给我。可是 at 我又不要直接拿，因为这个 at 蛮复杂的，所以事实上 at 我只要拿 at 里面的 area ID 就好了，然后帮我把它存在 area ID 小写这个 variable。OK， 然后接下来我就是把它 log 出来。所以你可以看到 parse 这样一个 structure， 其实是一行一行这个 parser 把它放到正确的地方，然后 iterate 那个 area 这个 array 的一行而已。OK， 传统上我们可能会要写很多只用一次的 variable， 哦 ，for a in area， 然后去把 a 的什么拿出来，然后里面那个什么东西再拿出来一次。OK， 那这就是destructuring 的好处。好，那事实上 LiveSuite 还有很多奇奇怪怪的功能，但当然你如果开始想要用的话，你当然不需要全部都用，就是用你觉得方便会带给你好处的东西就好了。好，那像是 Cascade， 大家如果写过 jQuery 就会发现很。就是常常会就是说什么东西点什么，就是它其实是一个 chain call， 因为它会 return 自己 return self 嘛。OK， 所以你可以一直 call 下去。但是如果你的 object 没有这个功能的时候怎么办？你可以自己做 chain call， 就是两个点。OK， 就是说这个 A 是这个东西，然后接下来呢，帮我 A push 3，然后再 shift， 然后 A 再 sort， 就是每一个的 caller 都是 A， 就是前一行这个东西的 A， 前一行这个 array， 然后最后只是存到 A 那边去。哦、OK， 然后接下来它的 scoping 其实是比较有趣的，就是说它因为它比较偏 functional 基本上不喜欢人家去改 value。好，那所以如果你用 CoffeeScript 的话，如果你不小心在两个 scope 里面用了相同名字的 variable， 你常常会盖到外面的东西。好，那通常这个时候不是我们想要的。那当然，如果你真的想要盖外面的东西的时候，你就冒号等于这个 assignment 的 operator， 它就会去改外面的东西。不然的话，它里面这个 x 再怎么改都是在这个do 的这个 closure 里面。 OK， 好，看到这边不知道大家觉得
怎么样？有心动吗？还是觉得太怪了？OK， 那事实上，就是大家可以想到说，大家对于一个新的语言，其实可能会有一些怀疑，就是说，哎，这真的能用吗？好，那这个会不会只是一个噱头，最近流行的事情而已？好，那事实上，你可以发现最近会有，最近已经出现很多很多不同的新的语言，不管它是DSL 或者是真的 programming language 都好。那事实上，新的语言已经不是什么大事，就是说它如果有用，就拿来用，反正它的 spec 就是很清楚，就是做这件事情的。好，那所以它的像 LiveScript 它的好处是它 compile 到 JavaScript， 然后事实上有一个工具叫JS to Coffee， 你可以把 JavaScript compile 成 CoffeeScript。那 CoffeeScript 和 LiveScript 有点接近，所以事实上它是两个方向，你都稍微都还是 readable 的，就说你自己写 LiveScript， 你可以 compile 成 JavaScript 看一下说它到底是长什么样，好，是不是你希望的？因为大家可能至少都懂 JavaScript。好，那那可能也会怀疑说，它有这么多奇怪的 feature， 那会不会说有语义不明的地方呢？会不会有一个东西好像是这个意思，又好像是那个意思呢？我一开始主要的怀疑是这件事情，因为它那么简洁。那事实上发现它的设计其实算是蛮好的，东西都就是说有时候我是没有去看文件，我猜它有没有这个功能，然后自己去用，就可以动了。像那个 destructuring 的 nesting 的东西就是这样子，我就觉得不错，它设计的非常好。好，那事实上这个 language 也没有什么再改动，它就是前阵已经到了 1.0 release 了。OK， 所以我是觉得这真的是一个不错的语言，然后会让你的生产力提高很多，然后你的空闲时间增加很多。好，那顺便广告一下，因为最近有新生活嘛，所以就在这家公司打工，叫 Social Tax。那我们有在找人可以 telecommute 从家里工作。那如果你想要和我，或者是还有唐凤，还有这个 GKD 就是 LiveScript 的作者工作的话，欢迎联络我们。好，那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呢？麦克风。不好意思，就是因为动用到 compiler， 其实很多事就可以做了啦。所以，但是像我之前也有看过 Haskell compile 成 JS 的、啊。那其实我想说的是，这种通常有个问题是，那你 debug 的时候会不会遇到问题？因为它已经 compile 过，其实你浏览器端出问题，你很难再就是 trace back 回去这样子。OK， 这个问题主要是说，我们用这种 compile 到 JavaScript 语言要怎么 debug 出了问题的时候，因为你那个 error 的时候，它会是那个 generated 的 JavaScript 的行数或者是什么东西的错误讯息嘛，对不对 ？OK， 那事实上在新的 browser 有支援一种东西叫 source map， 哦，因为越来越多这种东西，大家可以知道 CSS 很多是从 SAS compile 过来的，好，那就是我们有很多东西变成用某一种 DSL generate 过来的，好，那source map 就是说我怎么对应这个 generate 出来的行数到原来的程式是哪一个程式哪一行 ，OK。那 CoffeeScript 已经有这个资源 ，LiveScript 目前是没有，但是好像有在做。但是，重点是说 ，LiveScript generate 出来的 JavaScript， 我是觉得非常 readable。所以你稍微看一下，我目前啊，就是，主要都是这样做，就是反正你就看那个 JavaScript， 然后你对应回去，你就知道你是写在哪里了。那事实上，程式这么短，真的很难会出错，所以已经比较少需要 debug。还没有问题。现在有没有现成的 CoffeeScript to LiveScript converter？ 目前是没有的。好，但是其实你可以看 LiveScript 刚才那个网站上，它有一个带有一个 section 说怎么从 CoffeeScript 转到 LiveScript。那事实上，我是知道手动转啊，因为主要就是那个大箭头把它改成用 Tilta 箭头，然后有 for 你有用到 for 的 comprehension 的地方，把它加上一个中括号，就这样，其他都直接会动。还没有问题。那我们用掌声，谢谢希友。谢谢。